你好，では一人で家で死ねますか？そんなことできませんよね。できるのかな？そんな話をしたいと思います。今天跟各位分享，一个人可以在家里死吗？真的可以吗？今天跟各位分享我的故事。一人で死ぬっていうことは孤独死をさせるんですか？孤独死していいんですか？と聞かれます。就是有人会跟我提问，让老人家一个人在家里孤独死，真的好吗？可以这样吗？僕自身、院長先生と同じように病気をしてしまいました。我也是曾经生过病。で、僕自身病院でハードな仕事ができなくなり。仕方なく開業をすることになりました。我年轻的时候在大学附属医院工作，工作量非常的多。那后来因为生病的关系，就不得不辞职，自己开业。開業をしまして、いろいろ往診を始めました。开业之后，我开始完整。看護師さんに訪問看護をお願いしました。也拜托护理师就做居家护理的工作。そして薬剤さんにも一緒に行ってもらいました。也请药师跟我一起去看病哦。そういうことを10年ぐらいしていると、癌の患者さんとても穏やかに亡くなられることが多いと気がつきました。我做了居家在宅医疗十年。发现就是在家的病人可以安稳的离开。那我今天最大的感动，我就分享五点。第一个就是，小丽媛医师里面给我们的，就是每一个个案，每一个都是活生生的人，没有一个是病例。每一个人的笑容，从照顾者到患者到病人本身到医生啊，所以死亡前的亲人的参与。会让我们的临终成为有机会从哀悼到接受，那让生命的放手成为全然的放下还有接受。第二个，他示范的那个 THP， 还有这个远距医疗，都是所谓的世界的科技的使用，在做人性化的照顾。第三个是居家照顾、居家护理到在宅沐浴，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的在宅安宁的人权，那个很重要的照顾。可以减少照顾者的过劳跟焦虑。第四个是我们对孤独死，孤独死的想象不一定要是悲戚的，然后被遗弃的。孤独死如果是可以选择在家里的房间里，最熟悉的环境，有窗户有风，在自己的床边被友善的人对待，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追求的一个所谓的善终。如果是可以在最亲密跟熟悉的环境下走完人生的最后一道啊。那最后就是感谢小丽媛医师啊，他让我们领受很多，然后我们也知道说啊，很多人是其实不知道这个像是这样的选择是可能的。那主妇联盟也一直很希望主张在地老化，那我们有66000多名社员的家庭，我相信我们很愿意一起变成推动社区安宁运动的团体。我在想我自己或者是大家可以想一下，我们自己在什么样的一个角色？可能我们是一个专业人员，也可能我们是一个社区里面的一个老师，或者是公务员，或者是政治界里面的一个议员。那是不是我们能够在我们的角色当中扮演一个可以推动、可以支持、可以促成这样这么好的一种的招服的一个机会？那我们怎么样是像小月医师一样的？如果你身在上面，我想可能他已经过了退休的年纪，但是他还是一样的非常的投入在这里面。那第二个反思是，其实台湾的医疗文化，刚刚王老师也稍微提到，
其实我们有很多的需要转化跟更新的一个地方，包括我们怎么样把人看为一个人全人的需要，而不是说他的病的需要，因为我们其实都是看病，我们觉得说还要怎么治疗怎么治疗，觉得一定要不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因为我们把他看为一个人的时候，家庭是他最重要的地方，怎么样让他在家里满足他所有的需要，那个是非常的重要。但是要做到这样子的话，其实有很多的沟通，有很多的包括伦理或法律的很多的意义，我们需要去熟悉，这样我们才能够不会我们不是说随便做不顾病人的一个真正的医疗的需要，而是真正的按照他最需要的地方我们使力。最后就是怎么样协调合作，我们社区里面有这么多专业人员，这么多的运动其实可以成为我们的助力，但是我们怎么样可以我们一起一同的来协调，一同来合作，来达到一个最好的结果，是我想是我们需要学习需要去更新变化的。所以呢，针对这样的一个小玉元医师的一个演讲之后，又有一些讨论的部分。第一个是一个矛盾的部分，好，那其实我有修改是一个情绪上的矛盾，哈，就是针对一个在家死是我们每个人的一个愿望，可是对长辈来讲，其实他也是有一个纠结，他会有点害怕跟担心，他觉得我在家死到底会不会觉得死得不尊严，或死得就是有没有办法得到一个很好的照顾。另外就是子女会有孝道的一个纠葛，他也许签了，可是他觉得说会被人家觉得他是不孝，所以他还是觉得我还是要不放弃那最后的一线希望。所以这边就是想请教小玉元医师说，他在日本的部分，他如何去引导患者可以坦然的去面对死亡。另外就是如何让家属，我想有时候到最后都是家属的问题，所以他会不忍心，所以怎么样让家属可以接受患者可以在家死的一个意愿。第二个，其实我把努力改成服务模式啊，哈，因为其实在日本的服务模式会谈到24小时的一个相对应的服务，还有多职种的联系。那这个部分就是想请教我们的小丽媛医师，我们知道说患者24小时的服务，怎么样跟医护人员的生活品质达到一个平衡？因为现在我们在台湾谈到很多的劳动条件，所以你谈24小时听起来就好可怕，像我都晚上是要随时被吵起来，要随时去完整。第二个就是说，在多职种联系的过程里面，怎么样做到一个避免专业之间的本位主义？我觉得在台湾这个部分一直有点难突破哈，就不晓得说在日本，既然可以这么多人愿意到我们的个案的家属里面去开这样的公司会议，而且他们其实都还蛮频繁的，所以他们的责任又如何分工？大家很担心出事情的是谁要扛责任，就不晓得这个日本是怎么样来解决的。第三个是针对我们的超高龄的未来，到日本是多子社会嘛，台湾即将面对超高龄的未来的时候，我们希望的就是一个医护大大的合作的情况之下，我觉得不是只有安稳死，我们希望可以做到安心活，在家里可以安心活。所以在这个部分也想请教我们的小丽媛医师，就是说他觉得我们台湾可以怎么样打破这个不信任制度下的很多框架的限制，我们为了防弊，所以我们设计了很多的制度，那这个部分让很多事情是无法去执行的。第二个呢，是想知道说他们是怎么样在日本让很多的医护人员愿意加入在宅医疗的行列。刚从医师的数据也显示出来，在台湾这个登录的比例是低的，那当然实际参与的比例又是更低。所以我觉得说，以我们做居家服务的一个经验来讲，我们觉得在宅医疗是一个可以让我们的整个居家服务可以相辅相成，让我们真正做到所谓的全人一个守护的这样的一个境界。所以我们想知道说，怎么样让医护人员可以跟我们一起照顾服务员，刚才提到可以做我们的后盾，一起提供更好的服务。我都考えながら今、ヘルパーさんの話をしたつもりなんですが、自信を持って。自分は死ぬと思ってない人間は分かんないんだから本人の希望に叶えてあげましょう、その一途の願いだけでいいかと思っています。就是刚刚一边回答问题一边想着就是林女士的体会，然后就是居服人员的工作很重要，居服人员要对就是对自己要有信心，那我们还没有想过快要死，那这样子的我们没有办法真正体会，就是知道自己快要过世的心情。所以呢，我们
可能没有办法百分之百体会到他们的心情，但是当他就是知道自己快自己快要往生的时候，有什么样的愿望的时候，我们可以尽量协助他，帮他圆，就是实现他的愿望。